共参选人柯文哲提出代理孕母入法的政见后，隔日卫福部长薛瑞元就在立法院松口，将由国建署提出人工生殖法修正草案，将代理孕母纳入管理范围，推合法化。根据统计，台湾不孕症每七对夫妻中就有一对不孕，产生人工生殖需求。不过，除了传统合法夫妻，就回修法方向更扩大纳入单身女性、同性代理孕母，更预计明年初预告，明年底送行政院拍板定案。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他懂什么代理孕母？同性婚姻的话，你不能说女女的同婚要去有自己的小孩就没有问题，借由这一个人工生殖，那男男就不行，所以你回避不了代理孕母相关的这个议题。不过，代理孕母目前全球已经有33个国家开放代孕生殖制度，其中有15个国家或地区是立法明文纳入管理。但过去在澳洲、泰国等，仍然因为代孕发生过唐氏症宝宝争议，让许多国家不敢轻易开放。对此，台湾女人连线理事长黄淑英也质疑，代理孕母对女性造成的身心影响极大。反观当务之急，应该是先让同婚女性、单身女性使用其他人工生殖技术。我们要把代理孕母跟人工生殖法的修法要来脱钩，代理怀孕这个事情事实上也会影响到他的家人跟整个社会的层面。代理孕母纳入生殖法还只是讨论阶段，会不会通过，内容会如何修订，都还有待各界讨论。记者黄明君王一婷台北报道。